这是我女朋友依然，这是我大学同学邵宇。哎，忘了跟你说了啊，依然现在在你们公司上班呢，算是你们公司的员工。你看，别老板着个脸呀。是没跟你说，因为依然说了不让我告诉你，说怕有走后门的嫌疑，就没跟你说。哈哈。你好。我也让你见见我女朋友，她还睡懒觉呢，我去叫她。啊，不是，你哎，不是哎，不是你女朋友不是？哎，走啊！啊，怎么了？不舒服啊？没事，高跟鞋有点累。啊，走。哎，你那个什么？你小点声吧，别有客人。关我什么事？都你客人，有毛病吗你？客人你找来的。哎，这谢姐啊！我靠！哎，你生日呀？我怎么睡过了我？现在呢，乖乖的把它穿上，出去好好的当我女朋友，你听懂了？我凭什么呀我？什么都不凭，你也可以拒绝，咱立马从这搬出去吧，反正自己捅的篓子自己收呗。别呀，多委屈啊！凭什么呀？要不就搬走，搬走。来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来吧，别不好意思，这些都是我的好朋友，蕾蕾、爱宝、天乐，还有天乐的女朋友依然，这是我的女朋友美拉妮。我说你这下手够快的呀。美拉妮特别可爱，她家里的酒店业做得特别大，本来可以坐享其成的，当个芭比娃娃什么都不做，但自己就是闲不住，一定要自己创业，特别独立，这是我喜欢她的原因。不像现在有些女孩子，什么都不做，只靠男人。怎么了？今天这么文静，也不说点什么？嗯，大家没东西吃，准备点东西。对，弄点啊喝的什么的。那个，我去帮个忙啊。哎，少宇哥可以啊，怎么了？这绝对是门当户对、郎才女貌、金童玉女啊！行啊，发展速度够快的呀。你也不慢呢。我是为你好啊，谈恋爱这种事儿你得慎重。像你这种感情比较单纯、大小脑都不太发达的，找个好的还行，找个不好的，有你好受的。哎，说谁呢？谁大小脑不发达了？我告诉你，我可是硕士学位毕业，还看不起人。我说的是情商。哎，在这地方，我问你，你情商算高的吗？那是，跟你那温婉的依然妹妹比，我不算高。跟依然比，你还真是差点儿。人家依然啊，上上下下那都是一把手。用现在时髦的话就是说，上得厅堂，下得厨房，进可御姐，退可萝莉。哎呀，要夸人家当面夸去，人在我这费什么劲儿啊？还有，我警告你啊，我现在也是有男朋友的人了，我做什么我要考虑少宇的感受。什么个意思啊？想脚踏两条船啊？我骚扰你？哎，我什么时候骚扰你了？我把这话给你搁这儿啊，咱俩呀没戏。谁跟你有戏呀？
上次不要脸我就没法说了，这次还来这出，有完没完呢？你这是？行行行，不争不争啊！干嘛？少宇，你这女朋友什么时候认识的？最近在哪儿认识的？就这儿啊？就这儿。嗯，送货上门啊？是啊。说说呗。有什么好说的？什么事儿都爱打听你。发现了吗？谭少宇跟依然俩人不一般。吃醋了？哎，你放心放心啊，人俩第一次见面，放心。什么第一次见面呀？我敢跟你打赌，他们肯定不是第一次见面，以前肯定见过。真想多了啊！我们家少宇不会给你抢女朋友的，你就好好的在你们家依然妹妹面前好好表现啊！干嘛呀？来，蕾蕾，哎，我俩拍张照。好，看电视，快点的，快点，一个样，还个脾气。哎，好久没见了，依然一块儿吧。啊，我不拍了，你们拍吧。一起吧。那咱俩拍。行。来，3、2、1。吃水果啦！哎，吃水果。来，喝水了。吃橘子。依然，吃水果。哎，喝不喝水啊？多倒杯水。那冰的啊？还冰的那么多事儿，您凑合喝吧啊。来了。我服务你到位。天乐啊，跟我们说说呗，依然这么漂亮，怎么认识的？哎呦，我俩认识比较有戏剧性哈。对，我的奶奶跟天乐的奶奶是好朋友，奶奶特别喜欢我，所以就安排我们俩住在一起了。哎，这我能作证啊，他俩在一块儿住挺长时间。依然跟我认识的一女人特别像，特别的像。哦，是吧？但估计性格肯定相差甚远。那个女人又狠又决绝，而且更可怕的是，特别的有心机。哟，听你这意思是被人伤得不轻啊？啊，还记仇了嘿？啊，那时候被她坑惨了。被人坑惨了？就你啊？不能够吧？像你这么高智商还能被人坑惨了？我觉得只有像我这种智商才有可能被别人坑了呢啊！所以天乐，你庆幸吧，依然不是那种女人。对，依然应该不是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头有些痛，上去吃个药啊。哎，他们先聊。哎，上一个，那个，你们家厕所在哪儿啊？快帮我。啊。那什么，要不我给你包个橙子。那我去洗个手。哦。啊，还有洗手间吗？有，楼上有，还有洗手液都有。啊。你现在不觉着他们俩有事儿？但能有什么事儿呢？直觉告诉我，肯定不是什么好事儿。你这不没说吗？我觉得吧，依然这个女孩子应该不简单，一般能藏住事儿的人都比较可怕，小心点儿。哟，这情商怎么还一下变高了呢？啊！刚才你发现了吗？谭少宇看依然的眼神儿有感情，非常强烈，绝对不是一般的事儿。
等等，什么时候回来的？你说什么？我听不太懂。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我不明白你在说什么。为什么回来？我想你是认错人了，谭先生。我再说一遍，你为什么回来？我再说一遍，你真的是认错人了。你刚才也说我只是跟他长得像而已。是，或许只是长得像而已吧。因为尚文芳呢，不会化如此淡雅的妆，不会穿如此优雅的裙子，把女性最美丽、最性感的线条，全都凸显在男人面前。哦，对了，她也不会用这种味道的洗发水，让男人闻了之后浮想联翩。你是林天乐最好的朋友，这种行为对于你谭总来说，实在是有点不太礼貌。没错，我是林天乐最好的朋友，所以尚文芳，你给我记住，有什么事找我谭少宇来，别去祸害我哥们儿，你听清楚。我想你真的是想多了。带相机了吗？带了。干嘛呀？找机会拍出来看呢。哎，你俩偷偷摸摸说什么呢？大点声，一块聊。我们说这橘子还挺好吃的，要不然让他给你来一个？哎，好吃吗？好吃。来一个，谢谢啊。我希望我是想多了，我更希望我是认错人了。那个蛋糕好了，吃蛋糕了。别送了，我们走了。招待不周，咱下次见。哎，你们帮我拿一下。哎，你们在前面等我，我方便一趟啊。这么多事儿，这前面等我的。走了啊。拜拜。行，走了，少宇哥。拜拜。听了什么情况？掉坑里了？不是，那我怎么没事呢？要不你们先走吧，我在这等他，反正我们也不顺路。我们陪你，不懂事儿呢，二人世界。那我们走了啊！哎啊，拜拜。啊，包。嘿，现在就开始顾家了。走了啊，小心点啊！好的，有空来店里玩啊。拜拜。玉然，哎，这哥俩都走了，真不仗义嘿！来，把包给我吧。哎，走。哎，你觉得今天怎么样？咱演的没破绽吧？你是怎么想的？什么怎么想的呀？现在你的朋友都认为我是你的女朋友，你是怎么想的？咱们俩之间的关系，你是怎么考虑的？
不是你突然间这么一说，我还不知道怎么回答你了。你是不是晕了？咱们今天这，你知道自己在说什么的吗？你是不是不喜欢我呀？喜欢啊，像你这样的女孩挺好的，谁会不喜欢呢？你真是这么想的？依然，你是不是走火入魔了？我开玩笑呢。啊？